好水，好水！哎，有了此等泉水，巨将必能更上藤楼。我劝你省省力气，就算是神仙进了我的赵天波，半日之内也会法力尽失，看你还能坚持多久。给我泼！神马前辈，您怎么样？无碍。这个家伙，这乌龟交给我来对付，您去一旁休息。你竟敢损毁我的法宝！啊，法宝就这破碗，拿去喝粥都漏汤。你等着瞧！哇，飞天乌龟！怎么会？该我了。说，是谁派你来的？饶命，饶命啊！哎呦，身体好痛啊！哎，这家伙这么不近的，小心有诈！嘿嘿，来不及了。水中火，哪吒！居然在哪吒面前玩火，害我白担心了。就这，你还给你。想不到居然被你这娃娃救了。你有什么不满吗？你打不赢的家伙被我打败喽。又来了。哎呦，快说正事儿。对，你是马神吗？是神马。管他是马神还是神马，你应该懂得养马之道吧。养马之道，我养我自己。哎呀，就是把马匹养得更健壮的方法。就是为了这个。前辈，这可是关系到我们百姓生活的大事呢。随我来。喏，想要马匹健壮的话，你们需要这个泉水。这个泉水有什么特别？此灵泉乃天地灵气汇聚之地，普通的马匹只要饮用，便可洗涤筋骨，强健体魄，神清目明。住口！简直是暴殄天物。这神马前辈，他不会有事吧？灌下如此多的灵泉，岂是这小家伙的身体能承受的？有的罪受喽。事情办砸了，你还有脸回来？三太子，我认为应该将龟丞相治罪，永不复用。没错，几百年了，玄龟族还是只会说大话。三太子明鉴，老臣本已得手，可谁知对方人手众多，尤其是那个娃娃。你分明就是无能，连个哪吒都对付不了。哪吒，你们是不是知道什么？三太子，我们就是猜测，那个娃娃可能是陈塘关的哪吒。神类。对，他可不一般，熊妖王、蝙蝠精都是他打败的。你们两个怎么不早说？三太子饶命！饶命啊！三太子饶命！三太子饶命啊！别有下次，不然。多谢三太子，多谢三太子，多谢三太子。哪吒，欧巴，
在。三太子，你都听到了，区区人类胆敢冒犯东海的威严，知道该怎么做了吧？可是三太子，龙王外出前交代我镇守祖龙神器，不能离开半步。难道这东海我做不了主吗？啊，遵命。哪吒，别掉了，看我的。快快放下泉水啊。哎，这仙泉的灵力霸道，不可贪多啊。仙泉霸道贪心、当然我举灵是为你们好，不用谢我。收、喂，我们装了好久的。你敢抢我的灵泉？哼！嘿，脾气不行，我堂堂散仙，好心阻止你们闯祸，你们还不知好歹。哥，这家伙也是散仙，可神马前辈没说这灵泉有人管着呀。小家伙，别想把老夫拉下水。你们自己对付，老夫睡了。此人自称举灵，会不会就是传说中的谁？父亲说过琼浆玉液。没错，小小年纪有点见识，老夫正是传说中的举灵散仙，琼浆玉液莫不是出自老夫之手？琼浆玉液，说的是举浆吧？又多了一条路，快教我，快教我制造举浆之法！哼，切切切，几个孩子就不要胡言妄语了，还是快快回家，不要生事。好香，好香啊！实在是醉人心脾。不好，速速醒来！怎么回事？是你搞的鬼！真是意外之喜，剑双雕。什么人？举灵，天妖重赏缉拿的对象，居然出现在这里。还有你，哪吒，击败熊妖王，镇压蝙蝠精，不错不错。今天也跟我走一趟吧。哼，你是何人？小心！收！我的酒壶！区区散仙，不自量力。又来一个，这几个小家伙可真是麻烦不断。快放开我！真不知道天妖看中你什么，居然悬赏搜捕。放开他！着小脚丫，他踩着风火轮，他穿着红肚兜，插着两个冲天角，小小英雄小哪吒，小小身躯造神话，活泼可爱有想法，善良勇敢就是他。
生花，活泼可爱又相反，善良勇敢就是他。小小英雄笑得长，小小身躯造神话，上天的无敌包围墙，守护正义。